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课程。我叫陈波，从事了4年的 3D 游戏引擎研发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带领大家一起来学习 3D 的渲染管线。在之前，我们学习了 3D 相关的数学，掌握了最基本的数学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入到下一个阶段的学习当中。那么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正式进入到 3D 的渲染学习当中。这门课程讲解的是渲染管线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渲染管线的概念。渲染管线指的是在给定的 3D 场景当中，根据一架给定的摄像机的视角，生成 2D 图像的一系列步骤。之所以是 2D 图像，是因为我们的屏幕，也就是我们的显示器是 2D 的，因此我们需要通过 2D 的屏幕来呈现 3D 的场景。这一套课程的学习目标有如下几个：一、了解如何在 2D 的图像当中表现出 3D 物体的体积和立体感；二、如何在编程当中描述一个 3D 物体；三、如何模拟虚拟的摄像机。四、理解并且掌握渲染管线。五、我们在学习了本套课程之后，我们要能够简单的使用 CPU 来模拟 GPU 的渲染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 3D 视觉。在学习本套课程之前，我们首先需要了解如何在 2D 的屏幕上面来呈现 3D 的场景。我们先来绘制一个简单的立方体。我们绘制两个扁平的平行四边形，然后将它们的顶点连接起来，就可以得到一个立方体。大家现在就可以看到，我在 2D 的屏幕上面绘制出了一个具有立体感的 3D 的物体。这种技术已经在绘画领域大量使用，并且使用了很多年。那么这种技术就已经帮我们解决了如何在 2D 上面呈现 3D 画面的技术难题。经过长时间的探索，我们已经总结出了人类视觉系统的几个特性。我们先来看第一个特性，最经典的就是美国的50号公路。大家可以看这张图片，我们向前望去，随着距离的增加，公路的间隔就会越来越近，直到相交为一个点。这一个就是我们人类视觉系统里面的第一个特性。我们的第一个特性就是平行线会汇集成一个点。然后我们来看第二个特性。第二个特性就是物体的大小会随着深度的增加而减小，越远的物体看起来就越小。比如在这张图片里面，我箭头所指的地方有一辆小车正行驶在这一条公路上面。在我们谈到人类视觉系统第一个特性的时候，大家应该没有发现在这里有一辆小车。又比如我们现在就望向窗外，大家其实就可以看到远处的高楼大厦
看起来可能就只有手指拇的大小，更远的可能就只有一个小点。实际上尺寸跟原来一样大，只是因为它离我们离得非常远，我们看起来非常小。那么这一个其实就是我们的第二个特性，就是物体的大小会随着距离增加而减小。越远的物体看起来就越小。然后我们来看人类视觉系统的第三个特性。现在我们望向窗外，大家就会发现，我们只能看到前面的建筑。建筑物后面的建筑物，我们是看不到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是不能够穿透一个建筑物，看向另外一个建筑物。那么，这一个其实就是我们人类视觉的第三个特征，就物体。物体会有重叠，可以非常直白的说，我们的眼睛是没有穿透功能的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立体感和体积感的表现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，在这里有一个纯色的小球，是一个黑色的。这个小球，我们发现看起来跟 2D 的小球看起来差不多，但是，当我们打开灯光之后，大家就会发现，它看起来就非常具有立体感和体积感。因此，光照和阴影是解决立体感和体积感的最重要的元素。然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在 3D 世界里面如何表现一个模型。在 3D 世界里面，3D 物体可以通过三角形来近似的模拟表示，因此三角形是构建物体模型的最基本的单位。我们可以在这里观察一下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在这个小球的表面上面有许多三角形，比如在这个区域，这里就有一个三角形，这里也有一个三角形。这个小球，它其实是由很多个三角形组成的。一般来说，三角形的密度越大，模拟出来的效果就越好。当然，三角形的数量越多，对我们的硬件和程序的要求就越高。所以我们要根据我们的需求来决定三角形的数量，也就是模型的精度。有时候我们除了绘制三角形以外，我们还需要绘制点或者线。比如在这里，在 Unity 3D 里面，它通过线将我们这个模型所有的三角形表示出来了。那么在这里，我们就需要绘制线来显示每一个三角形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如何制作一个模型。我们可以手工编写一个 3D 模型，比如我们现在就来手写一个 3D 的模型出来。在 3D 里面，OBJ 格式是用的最多的，也是最通用的 3D 的模型格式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手工编写一个符合 OBJ 格式的 3D 模型出来。在这里，大家如果不了解 OBJ 模型的格式也没什么关系，因为在后面我会详细讲解一下 OBJ 这种模型格式。首先，我们编写模型的顶点，
然后编写模型的 UV。然后编写模型的法线。最后来定义模型。然后我们将我们手工编写的模型放到 Unity 3D 里面去预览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一个就是我们的手工编写的模型。我们将这个小球隐藏掉。然后将这个模型放到这个场景里面来，大家就可以看到，这一个就是我们刚才通过手工编写的一个面片的模型。但是对于复杂的模型来说，手工编写肯定是不现实的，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用到专门的建模软件，这些软件提供了非常丰富的建模工具，建模的工作。就不再由我们开发者来完成，而是由美术来完成。最后，我们使用美术给予我们的模型即可。当学习完本套课程之后，我会为大家讲解一下 OBJ 这种格式以及对应的解析方式。那么今天的课程就到此为止，在下一节课程当中。我们将会学习到计算机的基本颜色以及对应的运算规则。